Hey, big family, it's Jonathan with the Soundstage. We're here in Beijing Contemporary Music Academy. This could be the birthplace of China's next superstar. Today's episode will focus on the Clover Youth, a band made up of six students from this very school, and they all come from various musical backgrounds. The founder of the band loves Irish music, and he plays the Irish flute. They've also incorporated jazz music and traditional Chinese music, so you're definitely in for a surprise. But if you'll excuse me, right now, I have to practice.爱尔兰音乐给我一种是非常宁静、非常深沉，然后又会有民族的那种坚韧、坚强在里面，然后它又可以很忧伤，然后就有很多非常深沉的、很古老的歌曲，我觉得很符合我内心里面的一种意境。最开始其实这乐队吧，就是是2007年组建的，然后就是在那个，因为我是贵州的嘛，所以在贵州。然后有一次我就偶然听到那个Johnny Madden， 对 ，American The Great Whistler， 然后我听到专辑，然后一首曲子叫做《Down by the Sally Garden》，然后那一次我就特别感动，然后我就慢慢的了解那个 Irish Whistler 那个乐器。后来我就不太认识，觉得卡尔特音乐非常有趣。然后当时只有三个人，然后都是男生嘛，然后就是三叶草是那个爱尔兰的国花嘛，然后很漂亮。我们就当时组了三个人乐队叫三叶草。然后后来我来了北京上学，然后就找到了这些朋友，大学里面的朋友，就组建一块了。对，然后现在就是后期想加一些节奏感的东西，所以找到这个鼓手。然后给我们增加节奏，就是可能会比较funk 或者是摇滚一点的东西，嗯，然后对我们有自己的原创，就是我们不，因为我们不是爱尔兰人，所以玩的可能不会像爱尔兰人那么玩的那么纯正，对，所以想我们加入一点中国风，对中国的东西，然后那个二胡、古筝还有尖小提琴都会，所以我们会融入一些中国的一些元素，然后爱尔兰的元素，凯尔特 Celtic， 对，在一块儿，对。还有女生唱歌，对，这样子。哦，我想表达的就是，因为我们是少数民族，我们生活在山里，大山就是很美的地方，很多梯田啊，还有很多劳动人民，我们就很想表达一种大自然的一种感觉，哦，大自然的一种感觉，然后很多就是丰收，就是关于庄稼丰收，还有那个自然人和自然的和谐，人和大自然的和谐，对对 对, 对, 对。然后因为这个社会，比如说北京，然后这个社会其实是很浮躁的一个很繁华的一个地方，但是人们很累很疲惫，就每天上班，然后非常的 tired， 然后很心灵也会很受伤什么的，对，就想就是用很我们想、哎、很对我们想在一起民族东西去治愈大家的心灵，哎，对对 对。然后希望大家，我们三叶草是因为三叶草它花语就是幸福，我们希望每个人都是幸福快乐，对，所以我想给大家带来幸福快乐的声音。我毕业之后我会一直走下去，我想坚持，因为现在我已经做到，就是我觉得自己做的已经很好了，然后我还继续想做得更好，因为我已经和那个 Johnny Madden 在北京展览馆那个剧场我们同台演出过了，对对。然后后来我又和那个一个日本的演奏家，我们弄了联合演出在猫 Live House， 对。然后所以我觉得我有信心走下去，然后希望我会坚持下去，对。岁月懂得每场烟雨。
你不知道我。